让你买特斯拉，你非得买。热泵空调质量是真的差，至于国宝特斯拉空调肯定坏。不信你问一下你身边特斯拉车主，这辆 Model 3就是从山东开到北京，专门给他修压缩机。把压缩机拆掉，拆掉压缩机后端盖，拿掉静涡旋，看一下动涡旋都打碎了。把转子拔出来，清理一下。把定子线圈清理一下。把转子装回去。换一个新的动涡旋和静涡旋。把压缩机装好。把热泵拆掉，都分解开。用清洗剂洗一下铝制气管，倒点清洗剂洗一下热交换器。用清洗剂冲洗一下空调管路，冲出来的水都是黑的。把热泵恢复，再装回去。把压缩机装回去。特斯拉，你卖了那么多车，挣了那么多钱，为啥压缩机用料不好一点，还得我们天天修你的压缩机，挣车主钱，烦死了！